只要记得的，这是妈专工为你炖的。阿妈讲哦，这鸡汤就只有你家人才啉会着。恁爸爸做囡仔时阵有较难心啦，所以阿妈拢会炖这鸡汤给恁爸爸啉，一直到恁妈妈嫁入门，头一件代志，我就是教伊炖这鸡汤，所以每次啊，都是拢恁妈妈炖鸡汤给恁爸爸啉。哈，莫怪阿妈，大概讲，伊那时候咧煮鸡汤的时阵，拢一定会想爸。恁爸爸是阿妈的骄傲，也是一个真大心的囡仔。现在我两个囡仔拢这么早就离开我。妈，好啦，你别阁伤心啊。不管安怎，你的成功比要搞混啊。我知道我过去让你出失望的，不过现在我已经想清楚了，我是你家的子孙，我知道我的责任还有任务是什么，所以以后我绝对不让你伤心让你痛苦。是啊，你说的真对，是说春节公司65周年的纪念酒会安排了安怎？用心我都安排好势啊！而且这摆我有请外国一挂酒商做伙来参加。啊，除了我有点中式点心，也有点西点面包，我嘛是希望哦，这摆这些人客会当真个欢喜，参加咱这摆酒会，当算了足快乐的。所以我相信这些人客哦，一定非常非常欢喜。真好。阿妈，是吧？真好，李白。阿妈，俊杰，你嘛伫啊？想讲即摆天气遮尔啊寒，准备一寡小水啦，阿妈浸脚，别脚困。哎呀！哦，我这两个孙子呢，一个捧鸡汤来给我啉，啊，一个穿烧水要来我泡脚，拢真友好呢。好啦，来，准备你遮坐。好。伫个纪念酒会，阿妈要宣布，无论啥物人做继承人，另外一个一定要用尽心、尽力来辅助对方，会当答应阿妈无？